锵锵三人行，这个话题很引人入胜啊，对吧？我们那天谈到我跟徐老师都去看复联，是吧？结果徐老师看了一半没看完，对，我呢一直看到底，是吧？这个复联很值得一说。首先这个徐子东老师叫什么叫复联呢？就是美国大片，这个复仇者联盟，这个联盟在全球狂收多少亿个票房的，把这个中国电影打的那是满地找牙，你知道吗？就排片排不上。所以最近当然国内也有这个电影界，中国电影也在说不一定是观众在把握这个观赏倾向，纯粹是那些个影院经理他们这个利用手中的权力不给国产片排片，都排给那些好莱坞大片。可是我也有一分析，影院经理恐怕也是市场的一面对，当然镜子吧，对吧？他们就只是看市场嘛。对，那个排片不是一个政治民主考虑，那就市场考虑。但是徐老师说这个片子第一逼，不好看，不好看。怎么不好看？就是不好看嘛。都只有，但当然这个可能是我个人的偏见了，对吧？特别是我们刚才我们的那 context， 我们前面讲的是魏德圣的《赛德克·巴莱》。赛德克·巴莱。我们在讲一些真的有战争的场面哈，还有点历史文化。那这个认真，而且我之前我也知道复仇者联盟它是一个很红的片子，而且文道刚才跟我介绍它美国漫画的一个美国大众文化的一个背景，没错，它在美国人心目当中就好像杨过、令狐冲、韦小宝一起上来。对，因为你要了解这个戏啊，对美国人来讲啊，那当然是够过瘾的，尤其对年轻小伙子。为什么？因为美国有几代人共同看过的漫画的角色出现了，对不对？美国队长那对天神兄弟啊，铁甲人啊，这帮人都来了嘛。那相当于什么？相当于我们想象一下，你把古龙金庸小说的人物混一块拍部戏武侠穿越剧，楚留香来了，陆小凤来了，杨过来了，令狐冲来了，最后还来个韦小宝，你说这能不卖吗？但在美国是这个，但是中国人爱看，怎么会看这个跟我们文化完全不一样？我对这些个美国队长啥武的我都不了解，对吧？没看过，跟我一样。我也不是要看这些，我就很好奇，那中国观众是看什么呢？哎，我跟你说啊，看人飞来飞去嘛，看这个，咱就说《赛德克·巴莱》。我认为我爱看《赛德克·巴莱》是因为它有观赏性，它也有思想性，它也有艺术性，对吧？哎，我也被其中的这个导演的这种感情和诚意能够把我深深打动，这是真的。那么这个复仇者联盟，对，听说有 Scarlett Johansson， 我跟你说，对吧？我就那天，哎，那都不算什么，那都不是那玩意儿，日本 AV 听说露胸了，那看得多。哎呀，我没熬到那段。啊，是吗？啊，我跑掉了。很钱呐，那段很钱呐，是吗？啊，我怎么不记得了？我就是说，我也是忍着恶心进去的，可是呢，我是开开心心出来的。就是你继续说，为什么忍着恶心进去呢？他这个剧情介绍让我太不想看了，因为咱也是个读书人，是吧？太不想看了。可是呢，我纯粹是为了与民同乐呀、啊，我去就硬着、哎、研究人民大众喜闻乐趣，甚至你知道，我都往后拖，你知道吗？拖到就是说最近就快放过了，我就一定得去看。这基本上是去采风看。好，前边介绍人物的时候，我也出现徐老师这个情况哈、啊，我都想走，因为这些人我也不感兴趣，不了解，觉得挺烂。可是看到后来打起来的时候，你知道吗？这就是我说的，什么叫艺术我不懂。但是什么叫技术我明白，你知道吗？我的父亲是做了一辈子工艺的这个工作，他是工艺科科长。那么就是说包括我们家的人呢，大概也是对这种，据说中国产品呢最差的就在这儿，在很多种产品当中啊，你不要以为中国的设计能力多么低，中国的在很多方面中国的设计能力并不见得那么差。对，但是中国人做的最差的就是工艺环节，就是说你出一个 idea， 你出一个想法，把它做出一个成品，这个环节过程就叫做工艺。而中国电影最差的其实就是这个工业啊。你比如说这个复仇者联盟，我跟你说啊，你们没有一种顽童心理，我就看啊，为什么我到最后看的那叫过瘾，我知道它纯粹就是技术，可这个技术啊玩得太棒了，你知道吗？就是等于说那不电子游戏机吗？哎，那电子游戏机玩到引人入胜，那好看不好看呢？你去看马戏，你去看魔术，我就总跟你讲啊，好莱坞大片这个事儿啊，就跟美军一样，其他国家还真没法学。你这个东西，它落你多少年，
它就是这么一个整个的工业水准就在这个地方做这个宇宙的啊，做这种战舰的，做这种所有的这种影像电子画面。哎，我认为我们不能轻视这个，不能轻视。你做得出来吗？你做不出来啊。而且呢，就是你当时看这感觉，你就说你也是产生像这个娄烨、王小帅他们一样的感受，就是说中国电影是不能走这条路。为什么？因为你一万年你也追不上，拼不过。这玩意儿就像美军和印度军队的区别，你知道吗？他就是你怎么办？但是你得承认啊，我认为这个东西你知识分子可以说高说低，可是我觉得他牛，他为什么群众不是傻子？赚了那么多的票房，那你说大家在看什么？这个电影我老说回归起源呢，电影的起源其实还不是什么艺术。拍什么火车进站，拍什么什么电影，最早发明的时候它就是类似于一种马戏和魔术的唬人的玩意儿。今天好莱坞电影某种程度上是复归原点，是不是？但它这个东西呢，我觉得现在最势不可挡的是好莱坞还越来越厉害，因为它在全球市场占的份额都越来越大，它钱滚进的多，它能够用回去拍片的钱又更多，结果呢就是养出了刚才你说的各种各样的环节，它越来越专业。对，我们知道好莱坞那个专业是专业到什么程度，是它从跟银行融资开始，什么类型的电影，比如说这个银行一看你跟我借钱吗，什么类型电影，它那个评分表都已经有了，哪些演员我能够借多少，你有什么样的人做导演的，这第几集我能借多少，你知道吗？徐老师非常专业。可能你们没有做过这个剪辑的工作，我还做过这个电视片剪辑的工作。我为什么说连让人感动让人流泪这都是个技术活呢？就比如说我要跟我的编导决定啊，这个音乐什么时候进去，两个人多年见面，音乐什么时候进去，如果晚一点，哎呀你觉得这个泪水到了这儿但是眼泪下不来，如果这个点儿对了，这个音乐进对了，高潮部分跟着画面对了，我自己编片子的时候自己眼泪就流下来。你明白，就是所以我说很多中国电影包括大片，我能感觉出来这个导演拼命在煽情，可是为什么我就眼泪就不能痛痛快快流下来？我知道他音乐晚了一点，很有可能就是各种声光化电的一个结合啊，是什么时候这个气口。我们借用Benjamin 的非常有名的观点，就是说生产力决定生产关系，他借用马克思主义的观点，他说艺术也是这样，艺术里边的生产力，他比方说是文学创作的语言什么什么，他说这个东西来决定销售，但这个我们现在不大理解得通，因为我们通常看到通俗文艺都是销售来决定作家写什么，但是电影院这个环节我有点明白，现在这些电影啊，它是因为有这种电影院，对不对？有这种啊，现在不是5.1了，现在是7.1的音响，有这种大片的影院，它就需要有这种大片。有些片文艺片你可以在家里看电视，在电脑上看，但这种片你非得进它影院，你80块100块给它赚，还搞什么3D啊之类。所以现在中国人的办法是，我拍不过你吧，咱们出一奇招，咱们买院线，知道吧？最近万达买了 AMC， 对对对，全世界第二大文化产业。对，买美国的院线，那中国人厉害啊！对，这个这就相当于当年日本索尼去买哥伦比亚，对，但他是买这个电影。我觉得这些电影片子，它最终服务的，当然观众是需要，但是实际上这个院线是个非常重要。对，就有这些科技设备，才会有这些片子。艺术，对，歇了吧。所以，中国的初级阶段是山寨，咱可以学着他们造点假的。到了高级阶段，就买咱们造的假的赚了钱了，你们牛吗？全买下，都给我打工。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品酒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与景共酒。喝
核心科技就在格力，格力电瓶技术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一赫兹好变频，格力掌握核心科技。东鹏瓷砖截具黄牌大放送。60年前，他接过权杖，加冕为王。作为一国之君，他与12位首相共同见证帝国的兴衰。All the Queen's prime ministers have been in love with her. 身为一家之主，他走过人生跌宕起伏。1992 is not a year on which I shall look back with undiluted pleasure. 他是英国王室的标志，一朝君主满朝臣。伊丽莎白二世登基撰写纪念，星期六凤凰卫视中文台。我最近有一个感想哈，跟你们讨教讨教。我觉得这个有些话呀，是过去旧体制下说的这个话，但是今天呢还在说，猛一听呢挺顺嘴儿，实际上细细一琢磨啊，你现在觉得这不就是你不知道为什么？比方说我说什么呢？大家都在说要支持中国电影，谁谁接电影公司老板不是经常喊口号哈？哎，支持我们中国电影，支持民族电影。可是我细细一想，我最近不太明白为什么。嗯，就是说，你要说啊，你是那种像桃姐啊这种电影，你说我们应该支持香港本土电影啊，这个艺术片什么的啊，没票房的这个东西，还说得过去。嗯，那么你这些个圈钱的电影，嗯，对吧？你跑来跟我们说大家要支持中国电影，你赚了钱不会跟我们观众分一分钱的红啊？你的这个大明星拿到那么多的钱，你们把大明星集聚到一起，你们这些投资人电影老板就满袋都是钱赚了，然后你们让我们观众支持中国电影。所以我就觉得想不明白，你知道吗？很多时候对，我同意。其实这个就等于像当年有些学者就考证过中国历明现代史上所有的所谓的爱用国货、抵制洋货、抵制什么货的运动，是其实里面很大程度呢，当然不能排除爱国心，但有相当程度是本土商人想扩大市场、想赚钱。对对对，因为你被因为以前你想想看，民国年代中国很多产品都不如人的，包括纺织品也不如人家便宜，也不如人家好。那时候你用什么赢人家，就是爱用国货嘛，对不对？你说你让我们支持希望工程这行，支持红十字会，当然红十字会也不成了，我觉得说的可以啊。但是我就很多时候不明白，说我们要支持什么民族工业，那你们赚了钱给我们国民有任何好处吗？嗯，你也不给我分红。嗯，我拿我的钱去支持你干什么呢？钱都赚你口袋里，而且我也不见得你们去干了些什么特别的事儿，对不对？对，你们说举例子，是因为爱国民族主义是一块好使的牌子，那当然大家也成为习惯了，大家也愿意接受。比方说你说我为了我资本家，他大家不愿意，所以什么东西都喜欢往国家上面。所以我就不怕说，你知道为什么我挺不爱去主持那个电影的那个这种大片的这个发布会，对吧？当然请我的也不多啊，但为什么我都不爱去？我就想不通这个理儿，就是说中国这个电影界啊，他就觉得给你这个主持人的这个劳务费啊，和你做别的这个商业活动是不一样的，他可以给你很少的一点钱，你知道吗？我想不通啊，你是商业电影啊，你完全是圈钱呢、赚钱呢，那你凭什么就觉得你这事儿好像就不应该花钱？对，因为假如说你今天拍了这部电影，是比如说铁西区，那我免费我都给你去做发布，对不对？对呀、但问题就是现在做这些的都是商业片，没错。我觉得我完全同意你讲法，我们应该支持的是中国的，有态，像娄烨讲的有态度的，你在做文化事业的电影，嗯，但如果你是商品的电影。我们没有什么理由天然的就得站在你这边， 对不对？你商业大片。但反过来讲，我说用什么来拯救中国的工业电影啊，这种电影工业啊，我觉得你现在你要按美国路子搞啊，你是绝对搞不过，这都知道。美国他们已经专业到几十年前开始连电影的片头，你知道他们的片头不是导演拍的，嗯，你晓得吧？就我们入场前片花，不是片花，是电影正式开播前不是出一下字幕啊，导演名单啊什么，那个是专门找人拍的，那是个专业，他专业到非常细的地步，我们搞不过，因为资金大。但是不一定表示一个国家就不能有自己的好的电影工业。举个简单，印度呢，宝莱坞，伊朗呢，
对啊，伊朗电影都拍得挺好的。对啊，而且他们还是到现在为止在本国市场内站得很稳的。他不只占据本国市场，宝莱坞的电影现在是称霸亚非拉的，你知道吗？哎呦，我很想站在那个 separation， 就那个分居，我也看了。哇，那就是好的，那个就是我们以前你讲老话，就是我们原来讲的一句话叫现实主义。现实主义。什么叫真实？你看那个也是开始二十分钟啊，你看的也快睡着了。你想，你老这么拍下去，帮一个老人洗澡，这样的事情再怎么拍下去呢？哎，你越看到后面越好看，人性没有，我跟你说，故事价值、艺术性，第一个镜头我就被吸引了，是吧？到一开头就好看。我觉得真是香港出了一个桃姐，伊朗出了一个 separation， 这翻译应该叫什么呢？分居。哎呦，他你知道最好看的是那个生活感，对，生活感拍出来了。俩人口子离婚怎么聊，你知道吗？实际这个东西很过瘾看的，我相信谁看的都会很过瘾。而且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什么？你有没有注意到在看这个电影的时候，你们两个现在都看，你有没有发现，看这个电影你会觉得你对伊朗这个国家有更深的感情，尊重。就你想想看，我们过去老说我们要用中国电影到外面介绍中国价值观，正面宣扬中国社会。这部电影它完全没有这个政治意图，对不对？它要小成本，最后在美国得大奖。对，但是到最后，所有人看都说，伊朗这个国家，就像和我讲嘛，以色列人看说，难道这个就是我们天天说的恶魔吗？而且让我们最后对可兰经、对伊斯兰教，你会有真的在日常生活当中起的作用，对，就像我们对孔子的这种作用，我们也尊重。对，我觉得这种电影中国应该多拍。我真的觉得哈，这样的电影在中国题材用之不尽、取之不绝。以前我看过什么背靠背、脸对脸什么什么，这类都是非常好的电影。以前秋菊打官司，我觉得中国有一条很实际的开放外国片子行，商业化行，科技发展行，但是我们要有一套特别的院线。就是要有一些不在一个平面上商业竞争的院线，你叫艺术院线也好，你叫什么院线也好，你这些院线使得国内的一些暂时不受注意，比方说这个片子，伊朗这个片子，或者中国人拍出这样的片子没有受到外面得奖的情况下，它就是一个小众电影，让他们能够循环，让大学生有一种骄傲。我们周末趴托，我们不去看复联，我们去看一部没人注意的这样的一些导演。现在你知道，现在中国的导演只有两条路啊，要么我认识外面江之强啊，我认识成龙啊、杨受成，我来拍大片；要么我跟王小帅他们，我到欧洲去得奖。除此之外，我有中国这片土地，哪有给我拍片的地方？我觉得只能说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因为中国的整个院线这个市场。是最近几年才整个开始建立起来，现在都是外资在那里垄断。对啊，那因为你现在想想看，我们曾经有很长时间，大家看电影没有一个很完整的一个影视的规模在，是这几年才来的嘛。那么说，所以我们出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你刚刚说的那种情况，外国都有。对啊，比如香港过去有一些电影院，到现在都还有一些小电影院，我专门播一些比较另类的、冷门的艺术的电影，这属于艺术电影院嘛。但在中国情况不一样，中国大陆现在的情况是，所有的影院都被大片霸占，那么你说的那类电影都去哪了呢？都到了网上跟影碟，全是影碟，然后他得不到正常市场的认可，对，他没有，他其实这本来是可以一个另类市场，那这个另类市场一般国家是要不你就真的有小规模艺术电影院，要不然是怎么样呢？就政府，比如说像香港的话，他很多时候就是政府，他会有一些专门的电影资料馆啊，或者文化中心啊，什么这些东西，他专门放这类电影。但在中国呢，这类电影是永远你没办法是坐在戏院里去看的电影。那他问题在于啊，我觉得这些电影啊，即便是给少数人看的，他其实也有个少数人的好看和难看。对，有拍的难看的，那你不能让我支持。所以说，我觉得这玩意儿不是慈善事业啊，这他说到底啊。你不管是做哪一行的，你是拍大众的，你是拍小众的，你都得拍好，不是？你让人就包括我就说中国的一切的民族工业，少说什么让是支持，赚了钱不都你们自己赚吗？对吗？你应该的，你只有凭价廉物美，不管你是哪一行，还是要靠价廉物美去争取。其实我们也不管它价廉不廉，对，是最重要的是物美，至少物得美，是吧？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
龙虎山碧水丹崖炼丹修道盛景，天心造诣地气聪明的这样一个地方，天师府一俗一教千年世家传承，1800多年，第一是孔家，第二是张家。问道龙虎山，文化大观园，星期五凤凰卫视中央台。传承千年酿造工艺，历经天宝洞藏，红花国色，酱香典范，红花郎。所以最近有人在这个微博上讲句话嘛，说这个不管是电视剧还是电影，在中国呀，尚未良性发展，都已恶性膨胀，就是已经很我们很多行业都这样，是啊，就我们很多行业都这样。而且我刚还没讲完，讲印度电影啊，印度电影你们看过，去年有一部电影在大陆也很火，叫《三个白痴》，三傻大闹宝莱坞，你看了吧？我看了。你看这个电影啊，好看吗？它其实好看，它其实是这样，它有很多很粗糙，嗯，它有很多很胡来，你甚至觉得有点像港产片，但它好看，嗯，好看。它是由80年代香港那种笑片的生猛，但是它是有社会的一个意识跟想法在里面，对教育的批判，类似于像疯狂的石头那个类型的，还没那么怪。疯狂的石头还带点另类，你知道吗？他不是，他真的是商业电影。他就是，所以我都认为啊，你不要小看背后的这个技术，包括这个搞笑也是功力，当然喜剧的功力，包括咱就说这复仇者联盟对白，这个编剧，他这编剧都是分工协作的。比如说，可能有一个编剧啊，专门负责润色这个小幽默，小笑话，你知道吗？那么他的最后这个水平高了以后啊，你包括这种喜剧片，这个什么三傻大闹宝莱坞，我觉得现在是有这么一类电影啊，就是说，你要按照你们电影这个专家的这个角度去衡量，也许你能发现很多茅草或者很多问题，可是不容否认的是它好看。不过真的是很难，因为我们到底是后发地区啊，跟他们拼整个基础体制不一样。你知道好莱坞是达到一个程度，他那边的临时演员都是标准化的。你一个电影里面临时演员，他只要有一句台词说到了，这叫 feature 到了，这个价码就是变成一小时就。接着下来为您播出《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没有台词的临时演员。